家里有个电焊机，真是太方便了。不管是家里大门坏了，都能轻松搞定，随坏随焊。咱的220伏的家用电焊机持续发货中，听听这焊接的声音，看看这火花，都知道咱的电焊机饿不饿了。视频中啥效果，给大家发过去还是一样的效果。咱的电焊机还是220的老价格，原处的加10块，发货到家。另外，咱的取暖炉配件还有货，需要了随时过来挑选。心动不如行动，早买早享受。电焊机、取暖炉的配件都打包好了，朋友们坐等收货吧。